大家好，这江西南昌火车站附近。现在晚上快7点钟了，大家看各种列车快进站时的速度。这是广铁广州站的拓398，深圳到青岛北。 开往上南站也挺繁忙的，有铁蛋子等着出站。马上前面开过来高速动力列车。 这班车是从深圳北站开过来的，终点站是去南昌。它这趟车重联运行的。开进站了，速度也不是很慢。